菲菲的歌曲是吧？欧阳菲菲的歌曲啊，然后我在就是中国好声音听到一个男的叫李安唱，对，他那个版本真的唱得很棒，所以也不想说我偷，对不对？我借来用啊，我借来唱他的版本这样子。你不要看到我，不要看我旁边这位陈星大哥啊，他只是个就是键琴手，不是，他唱歌很棒的。我懂不懂为什么我叫他来这边当键琴手？没有让他唱歌，因为他唱歌我就不用唱了嘛，我那里可能这样笨。有没有什么哪首歌曲你想表演的？我今天是来弹琴啊。你懂不懂为什么我叫你唱？因为喉咙有点干了，对不对？唱几首喉咙有点干了，然后我唱几首歌啊、哦？啊，我唱这样久才三首歌而已哈、啊，还有，我还以为唱六首了。好了，我再继续唱。等一下如果你有什么 feel， 你要唱歌，你跟我讲啊。你有 feel 要唱歌的话啊 ，anytime 给你唱歌。好，刚刚我说嘛，我妈妈有来。然后接下来我要唱的这首歌是给妈妈的，对。然后如果你认识我的朋友，大家都懂，就是妈妈是我是一个单亲家庭出身，然后妈妈辛苦了，妈妈辛苦你了，把一个这么捣蛋的儿子养这么大。他最少，如果假设我今年我32岁，哇，他最少辛苦27年了。对啊，我坏很久啊，到后面我才慢慢的回过头来。好，接下来这首歌曲就是送给，就是特别送给妈妈。等一下我看一下，因为这首歌绝对不要错，唱给妈妈。也不是想说之前的可以唱错，不是那个意思，是这首特别，就是不要错。一首阿布伟青春，这是妈妈的青春。细汉阿布为了啥的？透早就出门，替人洗衫，替人煮饭，天光到暗光，啊！双手举来，又必须吹我的伤痕，我目的心酸，要甲谁人来讨论？看人坐你。拢闹得滚滚，阮有阿母煮的一粒卤蛋，四个人分，各有人有分，大家一家会当当想着伊的分分，用尽伊的好青春换来满面的了纹。青春一路拼日出，吃尽苦楚无怨无恨，无像伊做我人生白头翁，犹原明白我袂变只嘴笨，为了多加情分，莫回头无自尊，自我打滚得着冠军，世间家己若无我点头门，才知以后已经。
Thank you.